妈呀！洗衣机清洗剂，它到底是不是智商税？来，先看视频。洗衣机一定要定期清洗啊，不然你的衣服都白洗了。这款专用洗衣机清洗剂，把它倒进洗衣机里，按开关键就可以了。它是强渗透活性配方，即使是肉眼看不见的顽固污渍，也能随水排出。1个月清洗一次，洗出来的衣服穿着也舒心。买回来了，个位数到手3包，价格确实不贵。咱来看一下，厂名厂址、执行标准都是有的。资质还是比较齐全的。那效果到底怎么样？咱直接开测。这是我家的一个滚筒洗衣机啊，来看一下内壁，还是比较干净的。那到底能不能洗出来脏东西，还得看它的清洁效果。由于这个5、6年没有洗过了，咱们直接给它加2包进去，直接倒进去就行了。然后不管是滚筒洗衣机还是波轮洗衣机，都调到这个筒自洁模式就可以了。如果你们家没有这个自洁模式，调到正常洗衣服模式就行了。点这个启动，整个过程呢大概需要1个小时左右。现在是1点05分，咱们一会儿再见。已经过去差不多40分钟了。来，咱们看一下这个水。嚯，看，确实洗出来脏东西了啊。咱们等它洗完之后，把水排出来，看一下最终效果。已经过去1个小时了，洗衣机已经停止运转了啊。咱们现在把这个水排出来看一下。哎呦，我去，看，这都是些啥嘛？来，咱们看一下啊，这3盆水特别浑浊，尤其是第1盆，看这上边，这么多脏东西。咱们现在让它沉淀一下，沉淀完之后，一共就过滤出来这么多脏东西。看，我的衣服平时就跟他们在一块洗，嚯，太可怕了！看一下，现在是里外都干净了。这个洗衣机清洁剂就给大家测完了，我是真没想到我们家洗衣机能有那么脏。再次声明，我没有给里边加入任何的脏东西，天地良心。同时也欢迎全网测评博主来打假我。而且洗衣机是咱们家使用频率比较高的，也是接触脏东西比较多的，所以1个月洗1次还是很有必要的。东西不错，便宜又好用，可以推荐。